路人哥哥，这是青云门的入门邀请函，有了它，你就能踏入修行路了。双儿，这是你的机缘，我是废品血脉。我信你，你一定能开窍成武者的。好，等我1年，我必定开窍成武者，娶你为妻。堂弟，别白费力气了，你的陆家拳法连皮毛都没摸到，也配和我争？青云门的机缘注定是我的。还给我冥顽不灵！废物！既然你不识相，那就别怪我心狠。人呢？这是哪里？我难道死了吗？双儿，主人，你没死啦！这里是无量宝塔的内部空间，我是宝塔器灵小宝。无量宝塔？没错没错，主人的鲜血激活了宝塔，你才得以进入这里。悄悄告诉你，这无量宝塔可有逆天能力，无限时间。你在塔里待20年，外面也才过去2秒，而且你的身体还不会衰老哦。无限时间？那必须的。不过主人修炼也得吃饭嘛，宝塔里现在存的灵米够你吃3年啦。主人，要不要现在开始修炼？练。就算我是废物血脉，有3年时间，我也必定能将陆家拳练至大成。你怎么突然变化这么大？少废话，受死！受死！双儿，等着我，我一定会去青云门开窍成武者，回来娶你。今日青云门招收新弟子，我云清瑶将从此次入门弟子中收1位亲传弟子。收1名，才1个。论此次入门弟子的资质，当属我等3人最好。这亲传弟子之位，定然是从我们仨里面选。云长老乃是江云国圣女，天赋卓绝，实力强横，若能拜入他门下，未来的修行路必定一帆风顺，前途不可限量。云长老，此次入门弟子中不乏5品、4品血脉的好苗子。你看，选1位天赋出众的，也好为宗门争光。朱长老误会了，我收徒只收2品血脉以下的。你们当中谁的血脉在2品以下，便可拜我为师。啊，只收2品以下？这样，2品以下不是废物吗？云长老，宗门让你收亲传弟子，是为了培养宗门栋梁，你怎能如此敷衍宗门？宗门只说让我收1位亲传弟子，可没规定我要收什么样的。我云清瑶最喜欢做有挑战的事。将5品、6品血脉的天才培养起来，有什么意思？若是宗门连找一个2品血脉以下的弟子都做不到，那这亲传弟子，我便不收也罢。你简直不可理喻！等一下，弟子路人，乃是2品以下血脉。恳请师尊收我为徒。这是谁啊？真有低于2品啊！你2品以下血脉，千真万确。若您不信，我现在便可上台检测。谢师尊。真上去了，不知廉耻。师尊。你看，这是传说中的神品血脉，这是怎么可能？难怪他敢说自己是2品以下，原来是故意藏拙。这个穿得破破烂烂的小子，居然是万年难遇的神品血脉。原来他故意扮作废物，引圣女注意。天佑青云门，我青云门要崛起了！不对劲，我要是神品血脉，怎么可能18年都没能开窍？这检测杯怕不是出问题了。就是啊，
我还以为见证了神品血脉的出现，没想到居然只是肺部血脉，真是虚惊一场。哼，搞了半天还真是个废物。师尊，弟子确是废品血脉，可以拜您为师吗？测出废品血脉，不仅不以为耻，反而为荣。你确定要拜我为师？废物血脉天生无法开窍，我就算是圣女，也教不会一个注定成不了武者的人。就是自不量力。徒儿自知天赋平庸，或许天下人都教不了我，但我不信命。师尊不用费心教我什么，我自有修炼之道，只求师尊给我一个留在青云门的机会。好，既然你执意如此，那我便收你为徒。徒儿路人，拜见师父。入了宗门便好生修炼，等你成为外门弟子，为师再传你功法。师尊，何事？师尊，弟子初入宗门，身无长物，连件像样的修炼器物都没有。听闻宗门里有师长赠礼的旧例，是盼着弟子能安心修行，不负教诲。您若是方便，能否赐弟子一件入门旺器？你说什么？师父若是不便，弟子也绝无二话。方才是弟子唐突了，还请师尊勿怪。这把火灵剑，便当作为师给你的入门礼。谢师父。师父，不知您居住在何处？日后弟子修炼若有困惑，或是想向您请安问好，也好知晓去处。是徒儿唐突了，师父。嘿嘿，这位师兄，不知有何赐教？嘿嘿，师弟，你看啊，你是废品血脉，就算服用了开窍丹，也未必能开窍成功。与其浪费这珍贵的丹药，不如卖给我如何？我肯定不会让你吃亏。不卖。陆师弟，咱们都是同门，何必这么见外？你开个价，只要不太离谱，我都能接受。看在师兄这么有诚意的份上，10万铜钱。10万？你怎么不去抢？一枚开窍丹顶多值3万铜钱。师兄觉得贵，可以不买，反正有的是人想要。你还是自己留着吧。萧师兄，等等，还有什么事？这把火灵剑，师兄可欣赏？师尊刚送我的见面礼，低级灵气，品质上乘。你居然要卖掉圣女给你的见面礼？师父送给我，那它就是我的东西，我自然有权利处置。师兄若是喜欢，咱们可以谈谈价格。这火灵剑可是低级灵气，最少价值100万铜钱，我一时半会儿拿不出这么多钱。没关系，师兄可以分期支付。分期？分期？你可以先付2成定金，剩下的8成分1年时间还清。当然，我要收1成利钱，怎么样？成交，这是2成，20万铜票，还剩88万，我分12个月给你，每月初7准时送过来。师兄慢走，以后有什么好东西，咱们还可以合作。上次在宝塔空间修炼，把储存的灵米都消耗光了，正好用这笔钱再买一匹，足够我修炼一段时间了。恭喜主人成功拜入青云门。有这么多灵米，足够我突破了。哪怕我资质再差，只要我比别人付出100倍、1000倍的努力，就一定能开窍成功。55年，我终于开窍了！双儿，我做到了！云长老，你怎么有空来这里？该不会是指望你昨天收的那个废品血脉徒弟能开窍成功吧？废品血脉又如何？修炼一途天赋固然重要，但心性与毅力更甚。我始终认为，没有废品的血脉，只有废品的人。哼！领取开窍丹后，你们便可在此进行开窍仪式。今日开窍成功者，可在武技阁领取一位人阶上品武技。我乃是5品血脉，今日必定能顺利开窍，成为正式弟子。路人，即便你抢了我的机缘，那又如何？只要我今日开窍成功，
圣女自然会明白谁才最有资格成为她的亲传弟子。此子天生废物血脉，却依旧不放弃修炼，这份决心实属难得。或许我真的应该给他一个机会。诸位师兄，我手中这枚开窍丹今日拿出来拍卖，1万铜币起拍，每次加价不低于1万，价高者得。什么？我没听错吧？他居然要把宗门赐予的开窍丹拿来拍卖，还1万铜钱起拍，简直是疯了！路人，你废品血脉也就罢了，居然还把宗门赐予的开窍丹公然拿来拍卖，不思进取，你这是对宗门、对你师父不敬。弟子不敢对宗门和师父不敬，还请长老明察。不敢？那你现在在做什么？朱长老误会了，弟子昨夜梦得老神仙指点，说我有大帝之资。今晨醒来，灵窍已开，这枚开窍丹与我已无用，不如拿去拍卖，换些修炼资源。怎么可能？一个废品血脉，还大帝之资，真好笑！就是，还老神仙，胡说八道！即便是你师尊的7品妖孽血脉，不服用开窍丹，当年也足足花了1个月才成功开窍。你一个废品血脉，凭什么说自己已经开窍了？朱长老，不用说了，路人，我本来以为你是个可塑之才，没想到你竟然如此自甘堕落，真是烂泥扶不上墙，太让我失望了。师傅，我真的已经开。朱长老，您若是不信，大可亲自检测一下我的修为。还敢狡辩！我今日便要揭穿你的谎言！灵气汇聚，运转流畅。你真的已经开启灵窍了？废品血脉也能开窍？这怎么可能？难道真的有仙人指路？竟然比我还先开窍，到底他是天才还是我是天才？难道你真的遇到了传说中的仙人指路？仙人指路？江云国曾有一位至强，便是驼舍大帝，他当年天赋也极为平庸，一路修炼到灵犀境，成为一代传奇。路人，你能有此机缘，定要好好珍惜。仙人指路，驼舍大帝，这废物凭什么能有这么好的机缘？他不配，所有的好运都应该是我的。弟子谨记长老教诲，既然弟子已经成功开窍，那这枚开窍丹，你想卖给谁便卖给谁吧，这是你应得的机缘。5万铜币，路人师弟卖给我！10万铜币，10万铜币，我出10万，15万，别跟我抢，这枚丹药我要定了。30万，这枚开窍丹我买了，卖吗？既然赵师兄志在必得，那这枚开窍丹便卖给你了。陆神，你不要得意，我会用你的开窍丹追上你的，我会让你后悔今日的所作所为。路人，长老，如今你既然开窍，拿着这块令牌，可去武技阁挑选一副人阶上品武技。多谢长老。人阶上品武技，虽然威力强大，但修炼要求极高，需要精纯的灵力和较高的悟性。我本身是废品血脉，修炼这种高等级武技，恐怕事倍功半，反而不如选择适合自己的武技。灵猫步擅长身法闪避，猛虎拳注重力量爆发，八卦掌则以防御和卸力见长，正好适合我现阶段修炼。长老，不知能否用上品武技的挑选资格换这3本下品武技？这3本都是下品武技，价值远不如上品武技。你确定要换？确定。那你拿去吧。多谢长老。第一次看到拿上品武技资格换下品的，这小子真是个怪人。各位长老，抱歉，最近一直在闭关自创剑法，所以来迟了。好了，说正事吧。1个月后，黄道门要带3个新入门弟子来我们宗门切磋交流，
去年的交流会上，我们分别输给了离火宗和铁剑门。这一次若是再输给黄道门，只怕我们青云门很难在其他宗门面前抬起头了。我听说黄道门这次新招收了一位6品血脉的天才，名叫楚飞扬。此子天赋异禀，还未正式入门，便已经开启了3个灵窍。有他在，我们宗门的新弟子恐怕很难是他的对手。云长老，宗门此次让你收徒，便是为了应对此事。你弟子修为如何了？恐怕要让大长老失望了。我的弟子乃是废品血脉，恐怕连开窍都做不到。云长老，你太自谦了。现在宗门上下谁不知道，你弟子陆仁得仙人指导，已经成了入门第1个开窍的弟子了。什么？你说陆仁他开窍了？什么？你说陆仁开窍了？不错，陆仁入门第2天就开窍了，这等速度恐怕连你都比不上。你可要好好教教他。原来他真的开窍了。那日他拍卖开窍丹，也肯定是为了换取修炼资源。这么看来，倒是我错怪他了。不过就算陆仁开窍了，可他毕竟是废品血脉，要让他战胜黄道门这位天才，恐怕也希望渺茫。如果废品血脉战胜黄道门的天才血脉，我青云门将彻底扬名。放心吧，大长老，我徒儿有我赐予的火灵剑，我只需要将我自创的剑法传授给他，哪怕他是废品血脉，我也有十足的信心把他教会。哪怕只是入门，他也能开启2个灵窍。如果修炼到小成，能开启4个灵窍；若是大成，能开启6个灵窍。大长老，没事的话，我就先去看我徒儿了。有火灵剑在手，我修炼烈火剑法真是事半功倍。云长老，好大的胆子，敢抢走我徒儿的火灵剑！他虽然是废品血脉，可别忘了，他还有一个师傅。云长老，火灵剑不是我抢的，是路人卖给我的。胡说！火灵剑至少价值100万铜钱，你一个刚入门的弟子，如何拿得出来？我试一次拿不出来，可路人让我分期给他，首付20万，剩下的加利钱10个月付清，每月给他8万8铜钱。分期利钱？是啊，您不信可以问路人。不用了，这是20万，火灵剑我拿走了。啊？那路人找我要钱怎么办啊？当然是不给，一个废品血脉，不学无术，他不服就揍他。唉。花了88年，终于将3本武技修炼圆满，我已经开启了6个灵窍了。唉，之前拍卖灵窍丹买来的灵米都消耗完了，先找萧师兄还钱再说。这个路人害我白白挨了云长老一掌，等他来找我要钱，看我怎么收拾你。萧师兄，萧师兄，1月之期已到，该还钱了。哼，不还，你能拿我怎么样？你说什么？我凭本事借到的钱，为什么要还给你？萧师兄，你若真不还，小心我不客气。路人师弟，你一个废品血脉，听说连上品武技都不敢选，只敢选下品，这才多久？恐怕连下品武技入门都做不到吧？实不相瞒，我火灵剑法即将大成，你根本不是我的对手。看来你是要赖账。这样吧，我就站在这里，让你打一下。你若能让我动弹一步，我就认你做爹，怎么样？你这个儿子我收定了。不用留手，用出你的全力，让我看看你的本事。龙虎拳！普通人练猛虎拳，至少5年才能小成。你一个废物血脉，居然大成了！实不相瞒，萧师兄，我之前得仙人恩赐，不仅仅开启了1个灵窍，其实一共开启了6个灵窍，所以修炼速度快了些。什么6灵窍？萧兄，你还是将钱还给我吧，闹大了，丢面子的可是你。师弟，不是我不给，火灵剑已经被云长老给要回去了，他让我等你来找我要钱的时候，就教训你一顿。什么？要回去了？火灵剑是云长老送你的见面礼，你卖给我，他自然不高兴。哎呀，萧师兄，火灵剑被我师父要回去了，你怎么不早说啊？是，怪我没有早点说。那你没事吧？没事，没事就好，我就不打扰你了。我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怎么招惹了他们师徒俩？
师傅，你怎么来了？你是对我这个当师傅的不满吗？师傅，此话何意？为师破例收你为徒，是看你真心想要修我，可你做了什么？我做了什么？哦，师傅是怪我卖了你的火灵剑吗？你卖了我的火灵剑事小，你可有认真修炼过？我听说你从武技阁借出去的武技，只修炼1个月就还回去了。过去我江云国至强者驼舍大帝，如你一般也是废品血脉，可他为了将一门人阶下品武技修炼出来，苦修了3年。可你倒好，好不容易开启灵窍却不珍惜，修炼武技3心2意，你真是太让为师失望。原来师傅一直在暗处默默的关心我。师傅，其实我一直有在努力修炼，我已经开启6个灵窍了。我来找你是因为3天后，青云门马上要和黄道门的新晋弟子举行大比。我这里有一道自创的剑法传给你，你抓紧练习。大比之上能抵挡对方一招半式，也免得输得太难看。是。这3天我会形影不离，和你吃一起，住一起，切莫偷懒。住一起？住在一起？你瞎想什么？你睡床，我睡绳子。我自创剑法，名为天象，共有5式，你看好了。路人，你在那儿干嘛呢？还不开始修炼？师傅，我资质太差了，你刚才施展的剑招我都忘得差不多了。路人，你好好记住招式。云长老不是对路人很失望吗？怎么会贴身传授路人剑法，而且如此亲密？我为什么要回来，让你们师徒2人伤害我第3次？好了，今日就练到这里，先休息吧。是。听说云长老亲身指导路人，是希望他在大比之上将他自创的剑法展示出来吧？哼，这可是人阶上品剑法。他一个废品血脉，就算开了灵窍，也不可能将剑法修炼出来。赵师兄，听说后山有血牙狼群出没，搞得大家都不能专心修炼，你能不能出手帮大家解决一下？好。听到没有？没人相信你，用心点。是。3日练习，也只是堪堪记住招式，连入门都没有做到，是我高估了废品血脉的资质了。路人，明日就是大比了，今晚好好休息，不要勉强自己。师父如此待我，我一定不能让他失望。师父，放心吧，明日我将成为你的骄傲。距离明日大比还有1个晚上，足够我将天象剑法练成吗？主人练成天象剑法，苦修20年，终于练成，开启了7个灵窍。明日弟子大比，师傅，我会让你看到，你没选错人。先去后山抓只血牙狼练练手。相信这狼群看到同伴被杀，一时半会儿不敢出来了。赵师兄，你真厉害！
路人，他怎么会在这里？慢着！赵师兄有何赐教？路人，你一个废品血脉，根本不配成为圣女亲传，请你主动解除和圣女殿下的师徒关系。解除？当然，只有赵师兄这样的天才才配被圣女教导，而你这样的废物根本不配。我配不配，倒不用你来操心。你们还是好好准备准备明日大比，替我们宗门争夺荣耀吧。没事的话，我就先走了。赵师兄，那路人真不知好歹，你好心提醒，他居然如此对你。哼，狗仗人势罢了。赵师兄，明日交流大会，只有你才能和黄道门那位天才争一争了。放心吧，我虽然比不上那位天才，开启了7个灵窍，但我在入宗门之前，早就经历过众多生死磨砺。那位天才不过是温室里的花朵，未必没有战胜的可能。赵师兄，我们刚刚发现后山盘踞的血牙狼群被人屠戮殆尽了。什么？路人，莫非你已经将天象剑法练出来了？是，师父悉心传授，如今弟子已经修炼出2式了。好，云长老，你叫屠有方啊？这路人也太能虚张声势了，明明只是掌握了基础剑法而已。不过只要他今天肯上台比试，我也算对师门有个交代了。大长老，我听说此次你们青云门要派一个废品血脉的弟子出战，难道你们真当他是佛舍大帝转世不成？谢长老，我相信修炼一途，只要意志坚定，没有废品血脉，只有废的人。是吗？那我拭目以待了。楚飞扬、纳兰心、李靖，拜见青云门大长老。这黄道门真是人才辈出，连其中最弱的李靖都和我们最强的弟子不相上下。此次我青云门恐怕又要输了。谢长老，这是此次我们参与切磋的弟子。大长老，老规矩，若一方3战全胜，则为胜方；若未能3战全胜，就由胜者进行第2轮单挑，最后胜出者获胜。事不宜迟，大长老，开始吧。黄道门入门弟子李靖，5品血脉，开启5个灵窍，你们谁先与我一战？路人，你上。是。宗门到底打的什么主意啊？居然真的让路人上台切磋。那李靖可是5品血脉，开启了6个灵窍。听说宗门本来是打算让云长老收一天才，以应对本次大比，结果云长老非要逞强，收一废物血脉。现在也只能硬着头皮上了。以前我还羡慕这废物能成长老亲传，现在看来是去当炮灰的。你们啊，格局小了。你们信不信这路人能够击败李靖？萧火火，我看你是吃错了药了吧？路人不过是运气好，开启了1个灵窍而已，他拿什么和李靖打？你什么你？不如我们打个赌，10万铜钱如何？如果路人赢了，10万铜钱归我；路人输了，就归你，怎么样？既然你想送钱，那我就陪你。青云门入门弟子路人，废品血脉，请赐教。让我和废品血脉比试？你不会以为我是黄道门此次比试3人中实力最弱之人吧？师命难违，师父让我上台，我自当遵命。听说你得了圣女亲传的剑法，我今天就让你明白，血脉的鸿沟不是几招剑法就能填平的。在我面前，你连拔剑的机会都没有。废话真多，如果怕了，可以直接投降认输。投降？真不知道你哪里来的优越感，当了几天圣女徒弟就不知道天高地厚了。我这就让你知道和我切磋的后果。不好，人阶中品的猎豹部和人阶上品的搬山掌，就算路人也开启了5个灵窍，恐怕也不是对手。是灵猫部，路人竟然已经将灵猫部修炼至圆满，灵猫部形成的参与将李靖骗了。云长老，你教徒弟果然有一手。一个废品血脉能将下品武技练至圆满，也不算太废物，不过仅此而已。我不会再失手，拔剑吧，让我看看圣女的剑法到底有多厉害。是吗？猛虎拳！
将两门下品武技修炼圆满。就凭你，还不配让我拔剑？这怎么可能？他一个废品血脉，只开启了1个灵桥的废物，怎么可能打赢5品血脉，开启5个灵桥的李靖的？哈哈，我赢了！快给钱！实话告诉你，路人此前仙人指路根本不止开启了1个灵桥，是6个灵桥。什么？这小子竟然连我也骗，看我怎么收拾你！云长老，你可把我们这帮老东西骗得好惨，没想到你将路人教导得这么厉害。2个月时间不到，就将2门下品武技修炼圆满，你是不是掌握了什么特殊的修炼方法呀？我自然有我的法子，废品血脉照样能教。废物！第1场，青云门胜！路人啊，干得不错，替我青云门争光。等比试结束，重重有赏。都是师傅教得好，要赏就赏我师傅吧。开始吧，第2场。第2场，黄道门胜，4肢尽废，比武切磋而已。你黄道门下手也太狠了吧！哎，擂台之上各安天命，要怪就只能怪你们的弟子太弱了。大长老，别磨叽了，开始第3场吧。青云门入门弟子5品血脉，请赐教。你不是我的对手，认输吧。是吗？你不过比我多1个灵窍，也并非不可战胜。今日我便用6个灵窍越级挑战你7个灵窍。狂妄！黄道门入门弟子6品血脉，鬼剑传人触飞扬，请赐教。什么？你居然是鬼剑门传人？没想到此人有如此机缘，居然和云长老你一样，同为鬼剑王的传人。怎么怕了？上品武技焚天拳，而且看样子已经修炼圆满，此人资质当真逆天。血牙狼爪，鬼剑传人不过如此。你太小看鬼剑传人了，刚才我不过只用了3成实力，试探下你的分量而已。现在该我了。什么？第3场，楚飞扬胜。不是赵伟太弱，是这楚飞扬太强了。以后我们青云门在黄道门面前彻底抬不起头了。不愧是鬼剑传人，黄道门得鬼剑传人，日后怕是要跻身一流宗门。此次切磋交流已经结束，谢长老就在我青云门多待几天，让我尽一尽地主之谊。好啊！诸位长老，切磋交流还没有结束吧？还有第2轮的切磋比试。现在杨荣、赵伟均已落败，只有路人胜，可以路人的实力能战胜李靖已是勉强，再打根本没有胜算。我看就没这个必要了吧。切磋交流自然是要分出一个胜负，还是说云长老害怕自己的弟子会落败，不敢让他比试？既然你想要切磋，那就继续吧。路人，你有把握击败纳兰心吗？切莫意气用事。放心吧，师傅，我已经开启了7个灵窍。什么？你等比试结束，你必须给我解释清楚。是，师傅。路人，你一个废品血脉，居然能够打伤李靖，这是我们高等血脉的耻辱！我要向你讨回这笔账。耻辱？你还真当自己是人上人啊？你打废我同门的事，我还没跟你算。就怕你没这个本事。陆神，看到没有？废品就是废物。
人居然连八卦掌都修炼圆满了，这纳兰心不是说练再多都是垃圾吗？这下看你怎么办！2个月时间，将3门武技都修炼圆满，这到底是何等天赋？大长老，此前我曾去过武技阁，功法长老告诉我，路人将借出去的功法只修炼了1个月就还回去。什么？也就是说，路人只用了1个月就将3门下品武技修炼圆满。当时我还以为他嫌武技修炼太死，自甘堕落，却没想到是我错怪他了。照你这么说的话，当初测试碑肯定出现了错误，路人他根本就不是废品血脉，极可能是神品血脉。神品血脉，若真是如此的话，恐怕我们需要重新检测路人的血脉资质。我修炼的武技还是劣势，看来只能动用第7个灵窍的力量了。原来他也开了7个灵窍，有趣。现在你说，你和我谁才是垃圾？第2轮第1场，路人胜，赢了！路人好样的！哈哈，好啊！大长老，你们青云门好本事，居然可以找到如此奇才。不过你们说他是神级血脉，未免有些拖大了吧？1个月时间，将3门下品武技修炼至圆满，就算是7品血脉的天才都做不到，不是神品血脉是什么？哼，让我宗门6品血脉和你们神级血脉斗一斗，看看谁更强。楚飞扬，你可敢一战？云长老，你弟子很狂妄啊，居然敢挑战鬼剑传人！此子有性格，老夫很喜欢。有何不敢？你们青云门果真有心机，能够在2个月内开启7个灵窍，并将3门下品武技修炼至圆满。你的血脉至少达到6品，我只是废品血脉而已。你是不是以为你战胜李靖和纳兰心，就有了挑战我的实力？也罢，就让我把青云门的希望彻底掐灭。云长老，依你看，他们之间谁会赢？我相信我的弟子不会让我失望。离鬼剑法第1式，杀气！天象剑法第2式，天象剑法第1式，悸动。离鬼剑法第2式，冷剑。给我破！你输了。不好，这是离鬼剑法第3式熔剑。这是天象剑法第3式无相剑。赢了！我们青云门这次居然赢了黄道门，3年啦！哈哈哈，我们终于赢了！师傅，路人，你不是说你只练成2式吗？
怎么刚才突然使出了第三式？师傅，其实我第三式已经摸到门槛，但并未彻底掌握入门。刚才生死危机之下，我突然心领神会，将第三式施展了出来。原来如此，天象剑法本就是我为克制离鬼剑法而创，你第三式虽刚刚掌握，但也足以对付楚飞扬了。师傅，这见鬼门到底是何来历？你身为见鬼传人，为何要创立一门克制见鬼门的剑法呢？往后你会知道的。大长老隐藏的够深啊！看此子如此本事，我都有些怀疑他到底是不是废品血脉了。路人自然不可能是废品血脉，当初检测肯定有误。既然如此，那何不再检测一次？师傅，镇龙罗盘是什么？真龙罗盘是我青云门的镇山之宝，此宝除了有镇压御敌的作用，还能够准确地检测出武者的血脉。有多准确？真龙罗盘中封印了110条龙魂，如果是1品血脉，就会召唤10到19条不等的龙魂；2品则是20条到29条不等，以此类推。如果是神品血脉，就可以召唤出100到110条龙魂，召唤的龙魂越多，血脉越强。路人，倘若你真是神级血脉，那你未来绝对可以突破到天罡境，成为至强者。去吧，再度检测一番。好。路人，将灵气输入罗盘。路人，你先退至一边，让我来试试。52条龙魂是5品血脉，那为何路人1条龙魂都召唤不出？路人不仅仅是废品血脉，而是比废品血脉更废的血脉。简单来说，是没有血脉的废血脉。没有血脉？哈哈，我还真以为青云门要出一位神级血脉，没想到居然比废血脉更不如。这怎么可能？他既没有血脉，如何在1月之内将3门下品武技修炼圆满？更是修炼出云长老的自创剑法。青龙罗盘的检测不会错，路人的确是废品血脉。他能在这么短的时间将这么多武技修炼圆满，那只有一个解释，那就是他和驼舍大帝一样，都是神物之人。大长老，比试结束，谢某就不在此久留了。既然青云门赢了本次大比，那今年的洞府名额，你青云门也有资格参与，记得准时参加。如今比试结束，诸位长老随我去武堂吧。路人，你一起来。是。路人，此次你一连击败黄道门3个天才弟子，替我们青云门争夺荣耀。我代表青云门直接赐予你内门弟子身份。入门弟子均为外门弟子，开窍后方为正式弟子。从开窍境突破至灵犀境，则为内门弟子。路人虽还未突破灵犀境，但立下如此功劳，赐予内门弟子身份理所应当。路人还不赶紧拜谢大长老！多谢大长老。另外，多亏了你，今年的洞府名额，我青云门也有资格参加。到时候云长老会带队，你好好准备一下。身为神物之人，切莫错过了这次改善血脉的机会。大长老，请问何为神物之人？神物之人便是悟性极高之人。你虽是神物之人，却是废品血脉，无法修炼高级武学，可惜了。原来如此，那这洞府名额又是怎么回事？洞府乃驼舍大帝留下的传承，我4大宗门立下规矩，凡是在比试切磋中输了的宗门，便没有资格让弟子进入。路人，本次比试你也很累了，先下去休息吧。距离驼舍洞府开启还有一段时间，你就趁这段时间加紧修炼，巩固修为。是。大长老，如今路人神物之人的消息肯定会传遍各大宗门，
你以为各大宗门会如愿让路人得到驼舍大帝传承吗？云长老，路人如果能够进入洞府，获得改变血脉的机会，配合他的悟性，他的潜力有多恐怖，你应该知道。何况他也没有反对，是不是？反对？对于你们而言，路人不过是个弟子而已，他的死活与你们无关，你们只在乎自己的宗门能不能培养出一个天才。该死，居然会输在一个连废品血脉都不是的人手上。飞扬，我听说你师尊还收了一个奇才，虽是4品血脉，悟性却极为惊人。我师尊收他，目的就是为了驼舍大帝的传承。如今他已经打破极限，突破10个灵窍，一旦进入驼舍洞府，必然大杀四方，无人能及。这路人是神物之人，青云门肯定会让他进入洞府改变血脉，一定不能让他得逞。最好让他出手，将路人杀了，以绝后患。放心吧，大长老，路人敢去驼舍洞府，只有死路一条。秦家有女，少阴体质。太好了，发现秦家有一女子乃是少阴体质，若能得到她，定能助我将离鬼剑法修炼至至高境界。贺喜师兄。谢长老，我先回天安城一趟。师尊，你怎么来了？我是你师父，你是不是要听师父的话？是。你不能去驼舍洞府。我为什么不能去？此次3大宗门绝不会愿意看到你得到驼舍大帝传承，他们一定会在洞府内围剿你。师父，据我所知，驼舍洞府只有修为在开窍境的人才可以进入。以我的修为，只要将师父传授的剑法全部修炼出来，应该没人会是我的对手。你太自信了，他们为了驼舍传承做足了准备，甚至会有开启7、8个，甚至第9个灵窍的武者存在。什么？武者开启7个灵窍，往往就可以突破至灵犀境，但人体开窍的极限远不止7个。他们为了得到驼舍传承，会专门培养弟子多开窍。以你现在的实力，如何和他们斗？那师父，是不是只要我在洞府开启前，也能够开窍到9个灵窍，并将天象剑法剩余2式修炼出来，你就同意我去？一言为定。当初我可是整整花了1年时间才开启9个灵窍，离开启只有不到2个月，你就别妄想了。上次的灵米都花光了，这次虽被提拔为内门弟子，但宗门资源肯定不够我突破的，得想办法搞点钱才行。路人，萧师兄，没想到你竟然1挑3打败了黄道门，真是痛快！你现在是内门弟子，该我称呼你师兄了。这是你的。你这是？我当时在台下和人打赌赢的，分你一半。萧师弟，我听说你萧家家财万贯，有没有兴趣投资我这个年轻有为的少年？投资？就是你把钱给我，1年后等我实力强大了，还2倍的钱给你。投的越多，你赚的越多。路人师兄，我一看你就知道你定非池中之物，这个投资人我当定了。这里是20万铜票，你先拿去用，以后你在宗门一切花销都记我萧家的账。萧师弟大气。太好了，这下终于解决钱的问题了。终于又开启了2个灵窍，天象剑法5式全部掌握了。恭喜主人修炼有成。趁洞府开启还有段时间，如今也是时候回去向秦家提亲了。双儿，等我。杨柔，有事吗？路人师兄，我是来向师兄道歉的。你向我道什么歉？陆师兄，谢谢你在大比之上打败纳兰心替我出手，我之前不该对你说那些话的，还请你不要放在心上。哦，小事一桩，你不说我都忘了。陆师兄，我有一个不情之请，你能答应吗？你说吧。家族即将给我选一道侣，我不喜欢，我觉得陆师兄你挺适合我的。什么？不用了，没这个必要。你不用担心，虽然你是废品血脉，入赘到我杨家，我保证不会有人看不起你的。入赘？我想你是误会了，我已经有喜欢的人了，而且我路人怎么可能做上门赘婿？赘婿怎么了？我杨家也是天安城堂堂4大家族，多少人求着入赘，我还不答应呢。那你找别人吧，我还有事儿，就不陪你聊了。哎，陆师兄，有什么了不起的？我堂堂杨家大小姐，亲自登门提亲，居然敢拒绝我！你只是个废品血脉，还真当自己是驼舍大帝了？杨蓉师妹，这路人不识好歹，他以为自己在大比之上出了风头，
殊不知废品血脉根本连灵犀境都无法突破，师妹何必为这等武道之路断绝之人上心？赵师兄说的是。杨师妹，既然路人不识抬举，你看我怎么样？好啊，那就等赵师兄突破灵犀境再来找我。我想赵师兄不会连路人这个废物都不如，连灵犀境都无法突破吧？那就等我突破灵犀境后再来找师妹。凭什么？凭什么？你抢走属于我的机缘，如今连杨荣这个贱人都看不起我，都给我等着！等我拿到驼舍洞府的传承，今日的屈辱，我要10倍100倍偿还给你们！你渴望力量吗？我可以帮你。你是谁？这里可是青云门，你怎么突破防御大阵进来的？我是谁不重要，重要的是以你现在的实力，打得过路人吗？你真的能够在洞府里夺得传承吗？好，那你的条件是什么？臣服于我。力量，我感觉到了，源源不断强大的力量涌进了我的身体。路人，你给我等着！不好，有天魔入侵我青云门。天魔？天魔不是早就被消灭了吗？怎还有天魔现世？那只是对外的说辞，以避免外界的恐慌。天魔来自域外世界，以吞噬生灵血肉为生。1000年前，我4大宗门联手对抗天魔族，勉强将天魔族打退，但天魔始终蠢蠢欲动。终于在20年前，驼舍大帝横空出世，以一己之力将天魔族镇压，方才换来数10年的和平。原来天魔族只是被镇压，并未被消灭。此事4大宗门和国主都将之视为最高机密，从未提及。而这真龙罗盘便是镇压天魔族阵法的阵眼，镇压之地便在我青云门后山。难怪我青云门在4大宗门实力不算第一，却可以拥有如此重宝。那既然已被镇压，为何还有新的天魔突然现世？因为天魔族有一项本命神通，可以唤起人的心魔，从而附身在人族武者身上，极难探查。这也导致镇压之时有漏网之鱼被逃了出来。如今看来，驼舍洞府即将开启，天魔一族又按耐不住，想要抢夺传承，大开封印了。看来天魔已选中弟子附身其上了。朱铁，你立刻持真龙罗盘探查所有青云门弟子，务必要找出附身之人。你说什么？怎么样了？你再说一遍！我说我不嫁给楚飞扬，我的夫君是路人。你生的好女儿，将家族唯一一张邀请函拱手送人，送人也就罢了，居然拿给一个废品血脉的废物。路人不是废物，我相信他。相信他？他要能开窍成为武者，猪都能飞上天。现在不要执迷不悟，这是你为自己的过错赎罪的好机会。如果你不嫁，我就将你全家逐出族谱，不再是秦家之人。不要啊，父亲，求你不要这么做。哎呀，双儿啊，你怎么忍心你父母一把年纪被逐出家族，流落街头？楚家可是天安城4大家族之首，若不是你是少阴之体，你想嫁还轮不到你。双儿，求求你，答应了吧。你不嫁，不仅我和你娘要被逐出秦家，整个秦家都要被楚家的怒火吞灭，你就忍心吗？好，我嫁。太好了，爹！我秦家和楚家联姻，未来我秦家在天安城，只怕只会位居楚家之下呀。
人，是你吗？是我，双儿，我回来了，让你受苦了。不苦。你还好意思来我秦家？要不是你，双儿怎么会被逼得嫁给楚家？伯父，如今我已经开窍了，我来便是履行对双儿的约定，向秦家提亲的。大言不惭！你进入青云门才数月时间，怎么可能开窍？我看你怕是久久无法突破，被青云门赶出来了吧？大哥说的没错，这小子肯定是青云门的弃徒，已经无路可走，便想来白嫖的。家主，此人是双儿的相好，一旦被楚家知道，恐怕不好，还是趁现在将其处置了。说的没错，留着他迟早是个祸害。来人，给我把这个狂徒拿下！我看你们谁敢！双儿，你干什么？还不把刀放下！爷爷，我已经答应嫁给楚家了，放了路人。路人，你快走吧。或许此生我们有缘无分。为了一个废品血脉的男人，你值得吗？放心吧，双儿，此生答应你，只要有我在，不会让你受到一丝伤害。有你这句话，我就心满意足了。但这是开窍境的力量，你居然真的开窍了！什么？这怎么可能？一个废品血脉竟然也可以做到开窍，还在这么短时间内做到，或许双儿真的没有看错人。秦家主，如今我已经开窍，现在我有没有资格向秦家提亲？哼，就算你开窍又如何？以你的废品血脉，是永远也不可能突破到灵犀境的。没错，楚家少主可是武道天才，你连人家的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你拿什么和人家比？路人，没想到你能这么短的时间就开窍成为武者，可是一切都太迟了，你还是快走吧，我不想连累你。放心吧，双儿，我说过，我此生不会再让你受到一丝伤害，你愿意相信我？你们说的楚家少主，是黄道门的楚飞扬吧？没错，你们口中的所谓天才，刚刚在和青云门的弟子大比上，败在我手里。怎么可能？我不知道你用什么办法侥幸突破，不过你吹牛也要实际一点。楚少主可是6品血脉，6品血脉又怎么了？谁规定的6品血脉就一定要比废品血脉强？难道废品血脉的人就注定要被那些血脉高的人踩在地上当成垃圾反复揉虐吗？楚少主到！爹，不能再让这个废物在这里胡闹下去。若让楚少主进来看到这个废物在这儿，只怕他的怒火我们都承担不起啊！你就算开窍，也不过刚开1、2个灵窍而已，我可是开了4个灵窍，识相的就自己跪地求饶，省得我动手。是，那你就试试看。路人小心！路人，这短短几个月，你都经历了什么？双儿，不要怪爹。爹，哪个父亲会愿意自己的女儿跟着一个废品血脉蹉跎一生呢？那现在路人已经证明了他的实力，更重要的是，我看到了他对你的心意，你的幸福才是最重要的。现在趁楚飞扬还没到，你们赶紧走吧，剩下的就交给我和你娘。我不要，我不走。傻丫头，我和你娘都活了半辈子了，已经够了，你赶紧和路人走吧。是啊，双儿，这是爹和娘现在唯一能为你做的事情了。伯父，伯母，我现在有足够的实力保护双儿，让那楚飞扬来好了，你们大可不必担心。路人，我知道在自己的女人面前，男人都爱面子，可是你要自欺欺人到什么时候？你就算再逆天，也不可能是6品血脉的对手。逆子，你要干什么？你要害我秦家被除名不成？快走！爹，我已经为家族牺牲的够多了，如今我绝不能再牺牲我的女儿了。你，给我拦住他们！楚少来了。
哈哈，楚少来了，路人，我看你往哪里跑？跑？我为什么要跑？路人，你怎么会在这儿？哈哈，楚少，路人癞蛤蟆想吃天鹅肉，想娶我们家双儿，他还口出狂言，说他曾经打败过你，呵呵，简直太可笑了。他说的没错，他确实击败过我。楚少，你没开玩笑吧？是啊，你怎么可能败在一个废物手里？玩笑，看你的样子，似乎和他交过手，他的实力你还没有体会吗？路人，我承认此前大比我输了，不过现在我已经晋级灵犀境，你就算开了7个灵窍又如何？你这样的废品血脉，注定一辈子都无法突破。7个灵窍，打你足矣。看来你根本不明白，你和我现在的差距，境界之间的鸿沟犹如天堑。也罢，就让你来实际体验一下。这一次，我要将上次丢失的耻辱，统统拿回来。在你们眼里，废品血脉就是垃圾，是废物。血脉越高的人就要高高在上，这一切都是谁规定的？今天我就让你们好好看看，废品血脉一样可以把6品血脉踩在脚下。遗言说完了吧？我上路。路人小心！楚少居然败了，以开窍境实力战胜灵犀境，越级挑战，这简直闻所未闻啊！我们走吧。你居然废了我的丹田！这是你自找的。我是黄道门的天才弟子，鬼剑门传人，无论是黄道门还是我师尊，都不会放过你的。是吗？那你猜猜看，如今我身为青云门内门弟子，圣女亲传，黄道门会不会为了一个丹田被废的人找我麻烦？如今你和我之间，你看看，谁才是真正的废物？你，这小子不加紧苦修，跑哪儿去了？难道是放弃了？云长老，见过云长老，你是来找路人的吧？我来看看他修炼的如何了。没想到他根本不在宗门，太不像话。哦，路人回去提亲了，他怕你闭关打扰你，就委托我转告你一声。提亲？对啊，这是路人发的喜糖，你要不要？可甜了。不用了，我不喜欢吃甜的，怕发胖。云长老平时不是最爱吃糖吗？怎么今天改姓了？奇怪，听到路人提亲，我怎么有点心绪不宁？来，跟我一起。云清瑶，你清醒点，你在想什么？更何况，你根本没有爱人的能力，你的命运从出生那一刻起就已经注定。伯母，请喝茶。还叫伯母呢？娘，哎，人儿，秦霜在我这里，你就放心吧。双儿，驼蛇洞府即将开启，我马上要返回宗门，你在家和娘一起乖乖等我。好。我不同意你去。为什么？没有为什么，总之我不同意你去。娘，这件事我已经决定了，而且驼蛇洞府有能助我改变血脉的机缘，我必须去。娘是担心你的安危，既然你心意已决，记得一切小心。放心吧，娘，你儿子现在很强。路人马上要离开，你们小两口肯定有很多话说，就别在我这儿待着了，你们下去吧。是，娘。驼舍，你要保佑路人平平安安。路人，我有件事很好奇，
为什么你跟着你母亲姓？你父亲呢？我父亲在我很小的时候就去世了。据我母亲说，他不是江云国的人，而是来自另外的地方。至于为什么跟着我母亲姓，我也不知道。另外的地方？哎，我听说驼舍大帝也是来自另外的地方。你和驼舍大帝都是废品血脉，都有仙人指路这样的奇遇。你说你的父亲有没有可能就是驼舍大帝呀？废品血脉又不是只有我一个人，哪有那么巧？也是。那你凡事一切小心，记住，一切以你的安全为首要前提。母亲和我都在家里等你呢。放心吧。无量宝塔如此逆天，或许我的身世真的不一般。见过师尊。路人，洞府即将开启，我让你苦修突破，你倒好，居然偷偷跑回去娶亲，你是不是根本没有把我这个师傅的话放在心里？弟子不敢，我已经按照师尊的要求完成突破了，弟子绝没有违背你的话。哼，胡说八道！没动！启动！哦，9个灵窍，还将天象剑法后2式修炼出来。徒儿，你居然真的在这么短的时间做到了。那师傅，我可以去驼首洞府了吗？徒儿，你真想去驼舍洞府？师傅，只要我能够改变，我就能成为真正的天才，外界也不会再对你指手画脚，说你收了一个废物。我不在乎外界如何评价我，为师只担心你的安危。你若去了驼舍洞府，3大宗门，尤其是鬼剑门，都不会放过你。他们谋划驼舍传承多时，绝不会轻易让你得到。师傅，这鬼剑门到底是什么门派？为何鬼剑门的传人还可以进入其他门派？现在你可以告诉我了吗？鬼剑门，他们只招收悟性和血脉1等1的天才为传人，但他们并不禁止自己的传人进入其他门派，所以你才会看到，无论是青云门还是黄道门，都有鬼剑门的传人存在。身为传人，便必须为鬼剑门做事，但他们的剑法诡异，练得越久，就越会丧失本心，最后成为一个剑魔。我曾被鬼王看中，收为传人，但我不愿沦为鬼王的傀儡，所以就叛出了鬼剑门。还发生过这种事？身为圣女，鬼王奈何我不得，而你是我的徒弟，鬼剑门是绝不会放过你的。此外，还有天魔现世，可能就混入本次3大宗门之中，你要万分小心。天魔？此事乃是绝密，你知晓就好。是。为师这段时间正在自创天象剑法第6式，离洞府开启还有3天时间。如果能在开启前自创成功，再传授于你，你的实力就会更上一层楼。我现在要做的就是变强。长老，为何这里没有人阶下品武器了？这里是内门武技阁，最低都是人阶上品，你恐怕要白跑一趟了。什么？不过老夫私藏了一本下品武技，你若感兴趣，可便宜卖给你。长老，你一个功法长老，居然私下卖武技给我？休要胡言！
此乃老夫从一处秘境所得，非宗门秘籍。老夫本打算卖给那些天才，可惜他们都看不上。这可是一本炼体武技，对于你可是非常难得啊！长老，能否让弟子开开眼界？此乃淬体强身诀，武者最后可修得琉璃金身，乃是1000年前留下的极品炼体武术，当世少有啊！只要你50万铜钱。什么？50万？如果你不想要就算了，老夫也不强求你。对于别人这是不累，可对于你小子这么难得的东西，我可不信你不上钩。长老，你这门武技当真是1000年前流传下来的？我想看看到底是不是真的。如假包换，给你看半刻钟的时间。花了110年，终于将琉璃金身练成了。这本淬体武技当真奇妙，如今和我同阶的武者，恐怕连我的防御都破不开。论价值，远远超过50万。恭喜主人练成武技！人皆下品炼体武技，可遇不可求。你若不要，说不定哪天我就卖给别人了。长老，这功法太难练了，你还是留给别人吧。别呀，这样吧，我便宜点，40万给你怎么样？30万？20万！长老，你还是留给有缘人吧。你说什么？长老，你这是什么意思？别着急嘛，你再考虑考虑。实不相瞒，长老，几年前我得到一个高人指点，传了我一门炼体武技，正是这淬体强身诀。不可能，这武技是老夫在秘境所得，除了我，没有第2个人能够修炼出来。琉璃金身。长老，如果没什么事，我就先走了。如今配合淬体诀，即便是开启了10个灵桥的武者，我都能轻松击败。正好这2天好好休息一下。风卷残云，终于将第6式自创了出来。想必路人此刻也在努力苦修，时间不多，得赶紧过去传授给他。哼，好你个路人，为师这几天苦修，想破脑为你自创剑法第6项，你倒好，居然在这里呼呼大睡。徒儿，刚才怎么回事？什么怎么回事？你只开启了9个灵窍而已，可刚才打出来的力量远远不止。难道是我的错觉？师傅，你来找我做什么？我刚刚将天象剑法第6项自创出来，想要传授于你。师傅，你终于自创出第6剑了，快教我！这就是第6剑风卷随云，徒儿你自己慢慢练吧。师傅，这是发生了何事？这是驼舍洞府提前开启了，我们快走。12个灵窍，我居然开启了12个灵窍，我感到无与伦比的力量。路人，你的死期到了。朱长老，不知找我何事？最近有邪魔易容成我正派弟子，为了找出此人，宗门命我负责此事。既然如此，那我自当配合。不知我要如何做？很简单，
将手放在真龙罗盘上即可，罗盘自会分辨。是。没事了。是。真龙罗盘必须要天罡境界才能完全催动，否则任何人都发现不了我的踪迹。不好，驼舍洞府提前开启，你立刻随我赶过去。是。见过师尊。皇后，为师辛苦培养你，便是为了今天。放心吧，师尊，我必将驼舍传承夺回来。你不用担心，除了你，为师还布置了后手，他会配合你的。后手，到时候你就知道了。去吧。是。驼舍洞府再次开启，大王，离你重现人世间的日子，很快就会到来了。路人，你竟敢将楚飞扬打成废人！我要你给我徒儿偿命！是他自己挑衅我失败，与我何干？不说，飞扬已经突破至灵犀境，你怎么可能是他的对手？肯定是你用了什么卑鄙的手段偷袭了他！今天我就要你血债血偿！谢狂，你敢伤我徒儿！不愧是师父，连黄道门最强的长老谢狂都不是对手。云清瑶，想不到你居然突破至云海境后期了。师姐，如果让师父知道你修为提高的如此迅速，他老人家一定很高兴。别叫我师姐，我已经不是鬼剑传人。退出鬼剑门是你这辈子做出的最愚蠢的选择。师父已经将离鬼剑法第10剑修炼完毕，你现在回头还有机会。若是他当面，我或许还要听一听。你算个什么东西，也配威胁我？若不是看在我们之间还有点情谊，我早杀了你。好，不愧是我青云门长老，不出手则已，一出手就一鸣惊人。师姐，我实力低微，当然不是你的对手，但你这个废物徒弟，今日休想活着从驼舍洞府中走出来。好啊，那我就等着看你怎么杀我。凡是开窍境武者，即可进入洞府接受考核，考核通过，便可得到无主人之传承。驼舍洞府已经开启了，我们快进去，走。路人师兄，你要加油啊，可千万不要死在里面，我的投资还没拿回来呢。放心吧，我看他那么不识好歹，不像个短命鬼。姚荣说的没错，我保证让你赚得盆满钵满。路人，哦，路人，万事小心。奇怪，这是什么意思？怎么只有我一个人？没想到我运气这么好，居然和你传送到一个八卦祭坛里。李靖，是我，没想到吧，路人，我们又相遇了。上次大比落败，你让我沦为黄道门的笑柄，人人皆骂我废物，这份屈辱数月以来我一直未忘，今日可以让我得偿所愿了。哼，我想你说的得偿所愿是要杀我报仇吧？当然，杀了你这个废物，不仅一雪前耻，这驼舍传承的竞争者还少了一人，何乐而不为？看来上次我给你的教训还不够，让你好了伤疤忘了痛。现在你就那么确信你能杀了我？我可是五品血脉，要不是为了进入驼舍洞府来杀你，我早就突破至灵犀境。如今我早已打破极限，突破至8个灵窍，现在杀你比杀条狗还容易。说说吧，路人，你还有什么遗言？你说这8个门户到底是什么意思？反正你死到临头了，
那我就告诉你，这8个门户分别对应1道考核，通过考核就会传送到另一个祭坛当中，如果失败，就会传出洞府。8个考核全部通过，就能够去接受终极考核。一旦完成，就能得到驼舍大帝的。你不讲武德！你都要杀我了，我还讲什么武德？我怎么可能连你一剑都挡不住？不好意思，我已经开了9个灵窍。你说你们这些高血脉的真有意思，一个个看不起我这个废品血脉，怎么总是被我打脸反杀？下次出门记得长点记性，别老瞧不起血脉比你低的。我好不甘心。杀人不舔包，那不就白杀了？李靖身为黄道门天才弟子，身上肯定有不少好东西，让我看看有什么宝贝。居然是一本罕见的秘术武技，还是人间下品。这本爆灵秘术竟可以将灵窍当中的灵气汇聚起来，爆发出超越自身2倍的力量。开启的灵窍越多，威力就越强。这灵石里面汇聚了大量灵气，正好适合我修炼使用。没想到只花了50年，就将9个灵窍的力量融合在了一起。这样，即便我遇到开启10个灵窍的武者，也完全不惧了。恭喜主人，秘籍练成！看来只有通过这片汪洋的考验，才能进入下一道门户。天象剑法第2式不死。今年的考验似乎比往年更加艰难，连开窍5个灵窍的弟子都被弹出来了。不知道路人现在怎么样了？是路人。太好了，我青云门的弟子都通过了。现在还不到高兴的时候，8门考核只有全部通过才有希望，有1道门失败，则前功尽弃。奇怪，投影里怎么一直没有看到李靖？难道是遭遇了什么不测？
前门考核，面对驼舍火兽，坚持1炷香的时间，还能站立不倒，即为考核成功。前门考核一共启动1300次，通过次数30次，乃8门最难考。8门最难吗？这些驼舍火兽，每一个最起码都拥有和我差不多的实力，这也太夸张了吧！云长老，路人已经突破9个灵窍，如果这些驼舍火兽的实力和他相差无几，那岂不是我青云门其他弟子根本没希望了？根据宗门显籍记载，前门考核会根据考核者本身的实力而变化，愈强则强，愈弱则弱。原来如此。这些驼舍火兽的实力不过如此。居然越杀越多！这些火兽和我实力相差不大，只要我拖住他们即可。别说1炷香，2炷香也够了。这到底怎么回事？我明白了，这些火兽，无论我杀不杀他们，过一段时间他们都会分裂。那我就在他们分裂前，将他们全部杀光。天象剑法第4式雷动。第6式风卷残云。哈哈哈哈哈！那路人撑不住了，驼舍巨兽高他1个级别，他绝不可能越级挑战。云清瑶，你在外面还能护住你那废物徒子，现在我看你怎么护！这就是硬闯驼舍洞府的代价，我要他死无葬身之地。徒儿，为师相信你。哈哈，不过如此，再来！再来！哼，靠肉身硬扛，下一秒他就得变成肉泥。1炷香时间到，通过考核，即将传送至驼舍广场。不可能，
他难道真是铁打的不成？终极考核，我青云宫未来要出天罡境强者了。朱铁，你高兴的太早了。这么多年没人能通得过终极考核，他个废品血脉注定死在里面。你们等着收尸吧。路人为何一直待在广场不进去？主人，您受伤了，调养一下就好。若让其他人先赶到，路人就危险了。他肯定躲在石柱后苟延残喘呢。纳兰信居然这么快！不好，路人危险！你这废品血脉，居然比我先到！实力比你强，自然比你快。你配跟我比？上次是大笔作弊，这次我要洗刷耻辱。9个灵窍的威能，你感受一下吧。你怎么说话和那个李靖一模一样？你们真当我路人是泥捏的？李靖那个废物失败了，我可不会。怎么可能？为什么我会输？你废话太多了。唐师弟，救我！废品血脉，有点本事，这样才不无聊。这儿就是驼舍广场，我们要参加终极考核了。我明明在八门考核，怎么突然被传送到这儿了？你们也通过了。我正撑不住时，火兽突然散了，我就被传过来了。我也是，阵法好像停了。看来洞府能量枯竭了。那终极考核是不是也停了？进去就能直接拿传承？天助我也！这是我的机会。传承不是你们能指望的，滚或者死。哼！就算你是鬼剑门传人又如何？仅凭你一人，难道挡得住我们所有人吗？说的对，大家一起上，干掉他！是吗？这股气息，他起码开了10个灵窍，我们根本没有胜算，我放弃了。路人，今日这里就是你的葬身之地，跪下磕头，留你全尸。这话如数奉还，你跪下，我也留你全尸。唐师弟，杀了他！以鬼剑法斩铁！斩铁不过如此。怎么可能轻易接下？该我了。唐师弟败了。
鬼剑门天才也不过如此。由得我死吧！自爆灵窍，你疯了！闭嘴！他拼命了，路人小心！你挡不住我！不堪一击！风卷残云！虐杀你，废品血脉足够。该死，居然连唐昊都败了，这废物怎么可能这么强？唐昊，如今胜负已分，安心去死吧。谁能替我挡下这个路人，并且将他杀死？我将为其引荐加入鬼剑门，传授离鬼剑法。除此以外，你们谁能杀死路人，还可拜入黄道门，获利成为内门弟子。路人，你击败了我不差，但你依旧要死！大家一起上！这路人刚刚大战完毕，体力都消耗的差不多了，根本不是我们的对手。对，没错。路人，你先躲在我和赵伟身后休息一下。放心吧，有我们在，他们伤害不了你分毫。放心吧，让这些人尽管来，我还不放在眼里。你能不能别逞强了，赵伟？大家身为同门，此时理应同气连枝，共同应敌。好啊。你知不知道你在干什么？我当然知道，这个贱女人居然敢看不起我，我对她比对你更恨。小柔，你撑住，我马上带你离开这里。不用了，你好不容易来到这里，不要为了我放弃。最后能死在你的怀里，也算是没有遗憾了。离鬼剑法斩铁式，你怎么会鬼剑门的剑法？你猜？我知道了，你就是师尊口中的后手。快，助我杀了他！我要拿到驼舍传承。聒噪！你居然敢对我动手！我为什么不敢？你不过是个连废品血脉都打不过的废物而已，不如成为我的营养品吧。真是美味，我的实力又增长了一点。你不是赵伟，你到底是谁？左护法左言，你们一般叫我天魔。是天魔？鬼剑王，你是疯了吗？你竟然敢对我青云门出手！
大长老，交出真龙罗盘，饶你不死。真龙罗盘？你要真龙罗盘干什么？当然是为了释放我的族人。族人，你是逃逸的天魔，20年了，我苦苦等待20年，就是为了这些。如今你青云门空虚，正是我解开封印的好时机。痴心妄想，天魔封印在驼舍大帝亲自镇下，你永远别想解开。今日既然你主动跳出来，那我正好将你这个天魔余孽一并镇压了。就凭你镇压我？哈哈哈哈！你先看看这是什么？阵法散逸，天魔逃窜，怎么可能？这怎么可能？青龙阵法的封印之力早已松动，没有天罡境强者催动，你们拿什么维持封印？这20年来，天魔早已遍布4大宗门，今日便是我天魔一族彻底回来的时候。那是黄道门、离火宗、铁剑门。哈哈哈哈哈哈！哼，3大宗门已经覆灭，天魔王即将回归。大长老，束手就擒，臣服于王的麾下吧。除魔未到，虽死无悔。哼，自爆不过是自寻死路而已。不好！没想到赵伟已经被天魔入侵，这下洞府内的弟子麻烦了。云长老，不要冲动，驼舍洞府只能是开窍境的武者才能进入，眼下只能靠路人自己了。那是4大宗门，4大宗门被天魔侵占了，封印难道被解除了吗？这怎么可能？不好，一旦封印彻底解除，天魔王就会现世，到时候整个江云国都会沦为一片地狱的。黄道门剩余弟子，随我回黄道门。青云门弟子，随我回去。这是天魔！快跑！你似乎并不担忧纳兰心会夺得终极传承。终极传承，因为根本就没有终极传承。没有，我就好心告诉你吧，早在驼舍洞府最开始开启的时候，我就已经通过8门考核进入这光门里面，但是这里面根本什么都没有。这怎么可能？驼舍传承至今几乎是骗人的。谁告诉你这是驼舍留下来的传承？它一开始根本就不叫驼舍洞府。它不过是驼舍曾经获得传承的地方，是我散播消息告诉所有人这里是驼舍传承，好让4大宗门相互让弟子攻伐，消耗4大宗门的力量。你的意思是说，驼舍大帝依靠这里的机缘成就至高境界，目前洞府留下来的不过是一个空壳阵法而已。你很聪明，既然已经到这里了，你要不要进去看看我说的到底是真是假？
那是天魔王，绝不能让他挣脱封印，否则整个江云国都将彻底沦为地狱。青瑶，我的好徒儿，我们终于又见面了。鬼剑王，没想到你居然是天魔，难怪鬼剑门的剑法如此诡异。我虽然是天魔，但是我毕竟是你师傅，你连基本的尊师重道都不会吗？多说无益，我身为江云国圣女，我的使命就是用性命守护封印，我绝不会容许天魔王出世。你和我对敌没有胜算，我已经练成离鬼剑法10式，虽然你也已经到了云海境后期修为，但你的天象剑法只有6式，你拿什么阻止我？试试就知道了。你们先离开这里。这里怎么和无量宝塔内如此相似？传承的，怎么可能什么都没有？我不信，我不信！你是天魔，你一定知道传承在哪里，对不对？交出来！一个不敢相信眼前事实的可怜人。我倒是佩服你，现在还能如此镇定。从刚才到现在，我一直有一个问题想问你。我现在心情很好，你想问什么，我一定告诉你。为什么你对我这么有耐心，不直接像对付其他人一样，直接杀了我？可能是这具肉身的灵魂对你的憎恨比较强，我能感觉到他渴望我杀了你，所以你就像一道大餐一样，我一定要等到最后才能料理一样。等我吞噬掉这个灵魂绝望的那一刻，我才可以完美占有这个肉身。是吗？那看来今日你和我只有一个能活着走出去了。没有用的。进入洞府之前，我已经突破了12个灵窍，刚才我又突破了2个，我已经达到灵窍突破的极限。只要是灵窍境的武者，没有人会是我的对手。现在就让我了结你，彻底占有这个肉身！该死！云清瑶，你居然敢阻止天魔王大人现世！看你的样子也活不了多久了，就让这洞府成为你的葬身之地吧！云清瑶，你放弃吧，你能和我缠斗至今，你足以自傲了。天魔王大人终于要现世了！云清瑶，放弃吧！天魔王大人出世是任何人都改变不了的大事。是吗？云清瑶，你要干什么？熊熊烈火，焚我残躯，以身祭阵，镇压邪魔。你疯了！你居然不惜牺牲自己加强封印！你给我住手！该死！鬼剑王，
你身为天魔王右护法，此事你罪该万死。如今唯一的办法便是献祭我，让天魔王增加力量，强行破开封印。但还需要为天魔王寻找一具降世的肉身。这具肉身，我已完美融合，是天魔王大人最完美的容器。好。无上天魔，99归一，我就是魔，魔就是我。本王终于再次降临人间，恭喜天魔王大人现世。去吧，本王现在很饿，为本王寻找足够的血食。前辈，你是？无奈驼舍。什么？你就是驼舍大帝？是的，不过这只是我留在这里的一道残影罢了。只有我的血脉出现在这里，才会激发我出现。你的血脉？你的意思是你是我？路人，想不到你都这么大了。没想到我居然是驼舍大帝的儿子，我再也不是别人瞧不起的废品血脉了。我是大帝之子。对不起，儿子，我之所以离开你和你妈，有不得已的理由。让你妈不告诉你这件事，也是为了更好的保护你。现在看来，你成长得很好，没有让我失望。爹，你能不能告诉我，驼舍洞府里真的没有所谓的传承吗？哈哈哈，你不是早就得到这份传承了吗？我早就得到了。无量宝塔就是驼舍洞府的传承。拜见老主人，小宝想死你了。原来这就是洞府的传承。除此以外，我还要告诉你一件事情。其实废品血脉并不是人们口中的垃圾血脉，而是上古血脉。上古血脉？没错，血脉既是助力，也是束缚。血脉低的人将注定永远无法突破某个境界，所以所有的武者才会追求改变自身血脉。但上古武者，他们体内没有血脉，反而没有瓶颈，可以修炼至5帝极境。5帝极境，这是何境界？武者至高境界，难道不是天罡境吗？武者修炼一般有4大境界：开窍境、灵犀境、云海境、天罡境。而天罡之上便是5帝极境。或许在江云国，天罡境是至高，但江云国不过是玄黄大陆偏远的东周势力，真正的核心乃是中州的4大圣地。如今我便在圣地天眼剑宗修行。5帝极境，4大圣地，原来这个世界还如此广阔。我已经察觉到天魔王已经挣脱封印，江云国危在旦夕。去吧，孩子，重新封印天魔的重担就落在你身上。可我现在连洞府都出不去，我只是开窍境，我拿什么和天魔王打？如今的血脉武技不适合你，这是古武技，它可以让你的修炼没有瓶颈，一路突破至5帝极境。龙象般若功可修炼出龙象真气，武者需开启15个灵窍，方可修炼。爹，这也太难了吧！居然要突破至灵犀境。龙象般若功即便是在古武技中，也以真气雄浑著称，若不打破灵窍极限，是没有办法修炼的。我明白了。然而，爹相信你，爹期待着
和你在天眼剑宗重逢的一天。我必须尽快突破出去。你有什么办法？朱长老，你肯相信我吗？你从废品血脉走到今天，一次次打破奇迹，事到如今，我也没有理由怀疑你了。好。路人，我已经将青云门还能调动的资源全部调动过来了。多谢。路人，路人，我已经将我家所有的灵米全部搬空送过来了。谢了。秦家的东西我也让我爹全部送过来了。仁儿，我陆家的所有资源也已经给你准备好了。好，路人，我们已经按照你的要求将所有家族资源全部送过来了。你现在可以告诉我们你的办法了吧？我的办法很简单，那就是集中大家所有的资源，闭关突破至天罡境，获得和天魔王一战的实力。闭关？你现在还只是开窍境，就算你能闭关突破至天罡境，那得什么时候去了？是啊，路人，你确定这就是你的办法吗？双儿，你相信我吗？当初你还是废品血脉的时候，我就相信你一定会开窍。如今我当然会相信你。你呢？我作为你的投资人，当然会相信你。我好像没有怀疑的理由。仁儿，你去吧，娘永远相信你。谢谢。没想到你们这么愚蠢，居然主动聚集在一起，正好不用我一个个去抓你们。谢狂，你身为黄道门长老，居然投靠天魔，那又如何？识时务者为俊杰。我黄道门的天才弟子都被你青云门的路人所害。云清瑶既然阻止我，那我就投靠能帮我复仇的天魔。路人与你黄道门弟子之间，无论怎样都是我人族之争。但如今你投靠天魔，助纣为虐，简直枉为武者。废话少说，受死吧！朱长老，这谢狂实力已到云海境中期，你一个人不是他的对手，我们一起来帮你。好，想办法拖住他，为路人争取时间。主人，你确定要一直闭关至天罡境吗？有龙象般若功，配合海量的资源，再加上无尽的时间，我一定可以突破。可那需要很长很长的时间，长到你可能都会忘记你是谁，你只会记得修炼这一个目的。你需要忍受无数的寂寞和孤独，你确定你要这么做吗？确定，无论多久，我都必须突破，否则秦霜、娘、萧师弟、朱长老，大家都会死的。比起大家逝去的痛苦，我这点孤独和寂寞，又算得了什么呢？开始吧。闭关10000年，主人他终于突破了。
刚刚踏入云海境的长老，两个开窍境武者，拿什么和我道别？将你们全部废了，献给天魔王大人。路人小心！路人，好，你终于肯出来了，就让我先废了你，给我徒儿报仇。好可怕的力量！云海境的强者，连路人随手一挥都无法抵挡吗？路人突破至天罡境了！不，比天罡境更强。难道是传说中的5帝极境？路人，你怎么了？你没事吧？路人他这是怎么了？似乎连我们都不认识了。他一定是经历了我们难以想象的痛苦，才可能突破。走，我们跟上去。我说为何本王始终无法彻底融合这具肉身，原来是因为还有一份执念没有彻底完成。如今你来了，正好了却这段肉身的因果，彻底助本王突破到5帝极境。龙象拳！离鬼剑法第10式，天魔降世！怎么可能？一切都结束了。叫你打我！别看了，快走！本王融合2大护法的力量，吸收无数武者血石，早已到达天罡境巅峰，只差1步，就可以突破至5帝极境。你一个废品血脉，明明只是开窍境，怎么可能这么短的时间就突破？短时间吗？我已经整整修炼了1万年，这1万年的寂寞你根本不会懂。1万年？你跟我开什么玩笑？算了，说了你也不会明白。不管你是赵伟还是什么天魔王，今日就让这一切彻底结束吧。1万年了，如今我终于完成我的使命了。可我连我是谁我都忘记了，我现在好累，好想睡一觉，永远不再醒来。路人，不好，路人的生命能量在消失，我们必须唤醒他，否则他就永远沉眠了。路人，你还记得我吗？我是你的妻子秦霜啊！我小火火路人，我是朱长老。路人，你听到了吗？人儿，我是娘啊！你怎么了？你不要吓我！路人，徒儿，快醒过来！救我！我想起来了，我是路人。萧师兄、双儿、朱长老、娘，我回来了。太好了，回来了，没事了，没事了。
刚才是师父的声音唤醒了我。云长老，难道他还活着？师尊已经死了，但他的一点真灵还保留在真龙罗盘里。师尊的真灵已经转世，未来或许还有相见的一天。路人，整个江云国已经被天魔肆虐，灵气溃散，现在我们何去何从？走吧，去中州圣地天眼剑宗，那里会是我们新的开始。师尊，我们中州再见。